不用加水，不用兑什么任何东西了啊。是的。来，我们这个来，看到没有？杀菌率达到多少？999。来看一下我们的检测报告，家人们，检测报告看一下。哇，而且它这种是非常温和的，婴幼儿都没影响，全部是合格的。我们这是母婴级别，不管是家里有孩子、宝宝、宝妈的，咱们直接喷就好了。来，是的，平时这个129一桶，10斤，10斤的。今天在我们直播间来直接一半，49.9。哇，咱们再送一个喷壶给大家。哇，太划算了，送一个喷壶来，49.9送个喷壶啊。是的，我们也是48小时之内给大家发货。对，好不好？现货给大家发。这个必拍，直播间120,000人必拍的啊。这个多少单呢？我告诉我这个8000。8000单。对，这个不需要兑水的，食品级别的啊，15秒就可以了啊。来，对皮肤也没有刺激的，我们进门呢、啊、房间里面都喷一喷，不需要兑水，10斤重啊。来，哇，直接8000单了，老板，8000单，49.9，来10斤送一个喷壶，准备好，3、2、1，上架！来说，家人们，智力虽然很难买到，今天49.9买回家整整10斤，母婴级别无刺激，点击后链接赶紧下单冲呀！冲呀！怎么用这瓶子装？你直接打开就来，帮我拿一下，打开，拿一下，我们的分装瓶，直接喷，哎、来。这样直接打开就可以了，家人们，直接把它转开，把这个倒到里面就可以了。来，直接倒里面就行了。对，来，可以了，哎，可以了。来，直接倒里面，不用加水了啊。10斤重的，有10斤重，家人们啊，来。很多家人们问他和84消毒液的区别在于哪里？你看，84消毒液的话，它是有味道的，而且要稀释。今天次氯酸是无需稀释，没有刺激，不伤害我们的皮肤，不伤害你的家居家电。对，这个是不伤皮肤，食品级别的，家人们。但是它又能达到这个杀菌率，它又能达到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咱们家里必备，可以倒在刚刚那个里面吗？可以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来，那太好用了，倒进去。刚刚拍了那个消毒枪的，直接我没有了，抢完了，13000单抢完了。哎呀，刚刚这个没拍的还有吗？这个，他们可以直接倒到这个里面，直接倒到这个里面喷就行了。这个还要多少单？这个还有几百单。这个几百单，你们就捡一下漏好不好？是的。拍了这个的，咱们拍这个。我跟你说，那个不太好喷。消毒枪在我们的小黄车3号链接。还是这个好喷一点啊，这个好喷一点。是的，自动的。因为这个的话，就是它会更加均匀，那个没有那么均匀啊。刚刚那个抢完，这个还要吗？哎呀，太少了这个。是这样吧，我们在酸现在太难求了，在清末库存吧。清末库存，来，我们这个是次氯酸消毒液，是食品级的，无毒的，家里母婴都可以用的啊，好不好？有很多那种大容量的84啊，或者酒精，可能有些会有一些，那个刺激性气味，刺激性是。但是这个好像是家里有名啊，没有，家里面有孩子的都可以直接喷啊。母婴级的，但是这个好像也是家里有明火不能用吧？所有的消毒液体都不建议有明火用。我要跟大家再说一下啊，如果哎呀，这个友情提示一下，就是所有的这种消毒液用品，不要在明火的时候这样喷啊，这样子很危险的啊。提醒一下大家，友情提示，来，我们最后再在清末库存，在清末库存，在清末库存，来次氯酸消毒液，3、2、1，清库存。库存不多说，家人们点击1号链接，今天在检测报告次氯酸10斤只要49.9，点击1号链接，赶紧下单捡哦。来自己捡漏啊，我们这一个，咱们送一个喷壶啊。我是觉得喷壶没有那个蓝光的那个好用，那蓝光的你还有没有货嘞？啊，蓝光没了。现在他们家里，我看他们去商超也好买这种东西啊，都是整箱整箱的买啊，都是整箱买，这是必备的啊。没阳的要买，阳康的咱们也得买。是的，一定要防止。每天进进出出都要喷一喷，过年人多要喷一喷。48小时之内发货。哇，三通一达。而现在像这种消毒液，母婴级别消毒液是完全是断货了的，家里特别是有小孩有老人的，我们直接喷它是没有任何影响。没有，我不要擦，不要擦，这个消消毒挺好的啊。来，我放在这里，你们自己拍就行了。48小时之内发货。是的，我们现货给大家发出，而且我们这一瓶是10斤。
10斤呢、啊，大容量。我不知道你们买的是多少斤，这个是10斤重的，家人们。对啊，不用兑水，直接放在壶里面喷就可以了啊。是的，直接放壶里面喷，食品级别啊。这个太需要了，而且这个速度杀什么什么菌菌的速度很快的啊，非常快。来，还有最后几百单，最后几百单咱们自己拍啊，来过了吧。来，货存不多，自己捡漏喽。太重了，我拿不起了，主要是。来，家人们，这个要不要？哇，要要要。退热贴要不要？要，特别是有孩子的太需要了。反正你家里，如果你们还没有阳过的啊，或者已经阳过了，咱们都要备一点这个退热贴在家里啊，都得配热贴来。这是个物理降温的方法啊，嗯，让血液来，温降温的那个啊，我快说了来。来，退热贴咱们直接上吧，好不好？这个只有5000单。这种平时买里面是多少片？一盒4片。一盒4片。对的。我们平时多少钱？这一盒挺贵的。69.9块没货。没货，这个买不到货啊。没货。来，今天咱们只要这样，一盒贴。对。29.9块买一盒，咱们送一盒。两盒到手，29.9块，来上架，3、2、1，上架，上架，来一号链接已上架，特别是家里面有孕妈妈、有宝宝的，是一定要拍的。发热讲究合理的物理降温，更加安全。点击一号链接到手8片20.9块，赶紧下单，冲呀，冲呀，备一些在家里面啊，这个、烫不烫这个水？哪里烫贴哪里。孩子承受不了药物，今天咱们只给他贴就好了。没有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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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只有一点点库存。确实只有5000单现货，但是我们都承诺48小时内给大家发完。对，这次因为上次我们那个拍的太多口罩了，这贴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就是我们现在就没有那么多库存了，家人们啊，来来，消毒喷雾，出去外面的时候带在身上的啊，消毒喷雾来一瓶，平时要20-30块钱一瓶的啊。是的，今天咱们直接一瓶。2瓶，3瓶，三瓶到手13.9块，来，75%的酒精消毒液啊，来，3瓶到手13.9块，10000单，3、2、1，上架，上架，消毒喷雾已上架，到手3瓶13.9，出门便携装，随手带一瓶，赶紧点击号链接下单，冲呀！对，就是说出去的时候不方便啊，这但那个大瓶的不方便，咱们就带这个小瓶的出去就可以了啊。75%的酒精消毒液，3瓶到手啊，100毫升一瓶，一共到手3瓶，13.9啊，好不好？随时放在你的包包里面就可以了啊，用完了还可以装进去，自己装进去就可以啊。哇，没有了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来吧。今天这个确实我们都只争取到了8000到10000的。退热贴你再搞一下嘛，人家都要。哪个东西啊？退热贴啊。退热贴，等一下我们再清一下库存吧，好吧。清出来之后等一下再给大家上一波。来，酒精湿巾啊，75%的医用酒精消毒湿巾，日常用来擦拭这个清洁的啊，有效除菌菌的，家人们啊，来。我没说啊。好、啊、来。来，日常公共场合所用，念念把我搞掉呀！你们真的是，来，日常公共场合所要的，来，一包啊是40片，抽一包40抽啊，今天直接两包，三包，哇，三包哦，你这怎么看到说三包嘞？来，两包，三包，四包，5包，5包到手。9.9块，哇！3、2、1，上架，上架！咱们酒精湿巾，家里面的冰箱、电器用完以后，一定要用消毒纸巾擦一遍。9.9块到手5包，1包40抽，点击一号链接，赶紧下单冲呀！冲呀！来，9.9块，到手5包，每一包40抽的含75%的酒精的啊，家人们来必备啊，出差也好。咱们这个出去吃饭也好，聚会也好，都是要必备的这个消毒湿巾啊。9.9块，自己抢来5包到手。是的，而且我们这个给大家准备了20000单的库存，哎，现在只有1000多单了，只有1000多单了。两万单都只有1000多单了。对的，而且我们48小时之内全部给大家发完。你确定呢？确定。承诺的，说到要做到。确定。48小时之内给你们发完。
五包，一包40抽，到手9.9，自己拍啊。聊完了没有了？又没了，来吧，来吧。确实，像这种每天需要的这种产品，现在都是断货的。来，我们再上一些应季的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的。现在必备的一些东西，来，水果拿来，水果，来，水果拿来。现在是不是很多人都要补充维 C 大家们？是的，但是水果都涨价了，水果都涨价了，好贵。好想吃苹果，好想吃个苹果。来，补充维生素 C 啊！我们但是呢，说实话，我们水果里面的维生素 C 我们很少能吸收到，对不对？来，今天我们上一个北京同仁堂，听过没有？哇哦，听过。北京同仁堂，我们看追溯到300年了，已经有啊。这个应该我们都知道啊，都知道这个品牌，300多年了。来，这个里面是什么？里面是针叶樱桃啊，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被叫做维生素 C 里的这个大拇指啊啊，大拇指。而且里面呢还含有什么维生素 B1、B2， 还有维生素 E 啊，是鸡蛋的重要的一个营养啊。是的，尤其是女孩子，咱们一定要多摄入维生素 C 啊。来，一片，这个里面呢是60片。对，60片，一片里面的维 C 含量相当于4个橙子、6个柠檬、16个苹果。来，你能每天吃这么多水果吗？不可以，是不是？啊，一天吃一片就行了。对对对对对，一天吃一片啊！北京同仁堂的维生素 C 片啊，来准备好，没有特殊时期的要求，直接嚼着吃就可以了。只要你有牙齿就可以吃啊，宝宝如果能嚼得动，越吃越漂亮。这个宝宝如果嚼得动，咱们就可以吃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对，一片一盒里面60颗，平时多少钱？49一片。49一瓶，49一瓶，来，今天给大家炸一波，好不好？好的。49一瓶，来，一瓶、两瓶、三瓶。哇，3瓶要150块。四瓶200块。4瓶200块，是不是？对。今天听好了，来，今天4瓶到手69。哇，平常只能买到一瓶。平时买到一瓶的啊。对。顶多2瓶吧，啊。今天4瓶到手69，还不够，来，今天再送一盒到手。5瓶，69，算下来10多块钱一瓶，来，准备，太划算了，准备好手速，3、2、1，上架！来，商家们，维 C 片来了，69，到手整整5瓶，300颗，整整能吃300天，只要69块，点击和链接，赶紧下单，冲呀！冲呀！怎么打开呀？快打，打开一下，第二瓶打开了啊！来，我们上面都是有防伪标的啊，是的。都是正品，假一赔四啊！北京同仁堂老牌子，我们假一赔四的啊，家人们。嗯，它这种味道真的很好，樱桃，酸酸甜甜的啊。针叶樱桃，针叶樱桃啊，因为针叶樱桃的含维生素 C 是这个的啊，特别高。哦，15000单啦！酸酸甜甜的，好好吃。我小朋友会很喜欢，是的，因为它这样很容易嚼，它不像那种。嚼不动，它一下到遇到口水，它就轻轻一嚼就碎了，就融化了啊！酸酸甜甜，一天咱们就吃一粒就可以了啊！像我们平常我们吃四个橙子、6个柠檬、16个苹果，才相当于我们一片的对维生素。我们都是来4个橙子、6个柠檬、16个苹果，才相当于一片的量。对，而且你吃那么多不一定能吸收，但是我们一片是非常好吸收的。我可以吃2片吗？可以可以。来，中通顺丰韵达随机啊，家们，条件好的就一天吃上2片，条件好的早晚一片。是的，越吃越好看，这个因为每天维 C 多了，特别是现在啊，咱们一定要多补充维 C 啊，多补充维 C。来，没有，没了，库存不多，已经出了20000单了。20000单了，来，准备过了，3、2、1，过。因为后面我们所有的库存都是现货给大家发，所以说我们库存都不是很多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秒拍秒付，有需要的就去拍啊！大家多大的小朋友可以吃，只要他有牙齿，他就可以吃。对啊，有牙齿啊，2、3岁的都可以吃啊。对的，这个只要他嚼了碎，而且这个不难嚼，就能吃了。他不难嚼，他只要轻轻的用力，他就碎了啊！来，来上一个这个，家人们。哇，这个要不要？来，这个要，加加必备。这个防护不能少啊，家人们，
蓝月亮的洗手液，相信十个家庭有九个都在用吧，是不是？来，我们呢一定要认准什么，来，它上面写的是什么，什么菌菌，来，洗手液，而且我们也要认准他说的益什么菌，它不一定有用，但是要看这里，来来，在哪里啊？我昨天看到今天看不到了。而且我们都是有证书有检测报告的，直接给大家看检测报告好不好？我们蓝月亮的检测报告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对的，哇，蓝月亮大品牌，这个消毒生产物业的啊，来，是的，咱们这个是真正的有这个益什么菌菌的洗手液啊。对 对, 对，来，蓝月亮的洗手液，我们这样一瓶你们卖多少钱？500克，这商超都有卖，多少钱？15.9一瓶，15.9，来，是的，今天咱们直接来一斤，这个现在太需要了，来一瓶一斤呐、啊，对，两斤一斤，两斤大瓶装，这是两斤，来，咱这样来替换装，3斤4斤，哇、哦，4斤，一定要进门第一件事，咱们就要洗手啊，是的，好不好？对的，进门第一件事就洗手，来，我们今天4瓶到手，平时10几块钱的话多少钱？16，16块钱，平时是64，六十四，来，64块，嗯。而且现在像这种东西，家家必备的，这种是没有现货的。对，这个超市都买不到，买不到了已经。嗯，不说话，我乱了，我又乱了。来，我们今天直接4瓶到手，4斤装，59.9，还要我们来，今天还要送蓝月亮的84消毒液，来，哇，多少斤？哇，这个是600克，600克的，来，18块钱一瓶，18块钱一瓶，来，直接送大家一瓶，2瓶。哇，一套给大家搭配好了，所有带走，59.9，来，3、2、1，上架！来，家们，蓝月亮是没有折扣的大品牌，59.9，今天到手1斤装洗手液，整整4瓶，再赠送2瓶消毒液，赶紧点击以后链接下单，冲呀！冲呀！来，这个啊，家里啊，各种都会容易沾上菌菌啊什么的啊。来，蓝月亮这个84消毒液的适用范围是非常广的啊，这个来看到后面教你怎么用的啊，好不好？抑菌率达到 99.9% 啊，来看一下，达到 99.9% 的这个啊，是的，我们都是有检测报告的，蓝月亮大品牌，值得信赖。今天拍下全部由蓝月亮官方旗舰店发货，是的，官方旗舰店，来，这个还要1000袋，假一赔三啊，假一赔三的，都是官方旗舰店给大家发货的啊，是的，好不好？100个家庭有99个家庭都在用蓝月亮，来，我们过，接下来时间来，我们来，刚这个清了一点库存，清了一点库存是吧？来 ，N95 的口罩，来，家人们，清了一点点库存出来了，来吧。N95 的口罩啊，我们可以给大家先看这个，不然大家说假的太多了，来，是的，给大家看一下检测报告啊，好不好？检测报告，来，检测报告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个是5层的啊，5层过滤的升级熔喷布的啊，家人们 ，N95 的口罩，来吧，家人们，有钱也买不到了，怎么突然间掉了几万人？打死你，打死你！来，我们 N95 的口罩有多少想要的？刚没拍到的、这个我们才清出来几千单库存就没有了，几千单库存呢、啊？对对对，几千单库存，且买且珍惜啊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这样一包呢是10片，10片 N95 的口罩，今天到手5包，50片到手69.9，准备好，这个准备拼手速。哎，怎么人又来了？口罩，大家太需要口罩，口罩自带流量啊，家人们，来，他们你知道吗，我们现在我们自己去下面的实体店去买都买不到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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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是我们每天又需要检测报告啊，家人们，来 N95 国标执行标准，来，准备好69.9，到手50个，准备好手速，只有几千单，但是后面这个几千单，因为我们是调的库存，说现在后面几天拍的5天之内给大家发掉，但退货继续买，这个重新拍，这一个你一定能发出来，一定给大家发出来啊，好不好？5天之内，来，69.9，到时候50片，准备好，最后几千单了，最后几千单，接受的退，接受的
我在说什么？接受的再拍，不接受的咱们就不仓库存不够啊！来，准备好，三、二、一，上架！来，家人们，我们 N95 口罩今天50折到手，只要69.9，单个只要1.3元，点击一号链接赶紧下单，请下单，然后先拍先发货啊！顺丰包邮，来点击一号链接赶紧下单，冲呀！现货秒啊，不是，要5天之内。没有，真的只几千单加的，没办法，因为很多人在带节奏说要，我们就跟他掉了几千单的货。为什么老是没有呢？没了，只能清库存，等下了。没有，但是刚刚的那个赤鹿酸，大家还需要的，我们也加了几千单。这个赤鹿酸。消毒液还有几千单啊，好不好？这个是食品级无毒的，我们母婴都可以用的啊。对的，母婴都可以用，对皮肤没有刺激的赤鹿酸的消毒液，而且我们这个不需要兑水，直接倒到壶里面喷就可以了啊，好不好？来，今天10斤装，平时要100多块钱一桶，今天直接49.9买一桶，送一个壶给大家，来准备好，最后也只有几千，也不多，只有几千单，只有几千单，三二一，上架！上架！来，家人们，今天5公斤装10斤赠49.9就能包邮到家了，次氯酸无毒无味无刺激，母婴级别，点击号链接，赶紧下单冲呀！冲！无毒不是说你可以吃啊。无毒就是没味道、没刺激、不伤手、不伤皮肤。对，无刺激，就有些消毒液可能弄到手上，你会有点伤皮肤啊。对，喷到脸上你会有点不舒服。这个不会，代表你可以喝，你喝它干啥呢？你喝它是的啊？什么想不开去喝它？来，49.9，10斤，送一个喷壶给大家啊！49.9，最后2000单，最后2000单，我们就过了。真的只有2000单，大家再想要就真没了。现在买都买不到啊！今天是整整10斤重，还送你一个喷壶。来，我们君君啊，一君君杀什么君君的，拿到99.9%啊！赤鹿酸的消毒液啊，赤鹿酸消毒液，咱们直接送个喷壶给大家，10斤重啊，好不好？来，还有几百单，最后几百单，来，这5秒钟过了，5、4、3、2、1，过，来过吧，来吧。我们带完了，今天我们来给大家带服装，好不好？好的。你就给我搞个这么大的干嘛？穿上去，拿个小的给我。有点帅气哦。拿个小的给我。家人们，现在大家，我不知道大家还会不会去外面逛街啊？会不会外面逛街啊，家人们？反正商场都没人了。我现在也不去外面逛街了，因为第一不安全，第二呢也太贵了。是的。来，想要买衣服的。刚刚那个什么时候发货？赤鹿酸48，48小时。刚刚那个赤鹿酸是48小时内，48小时内给你们发货啊！来，是的，来，我们来一个奥康的大品牌，一个我们的哇，皮羽绒啊，对，皮羽绒，家人们，奥康有30多年的历史了，来，有请我们的品牌方上场。Hello，Hello， 唐老板，哇哦，来，唐老板，今天我们带来的是奥康我们门店同款高端系列的皮羽绒。我就问你，这个和别的羽绒服有什么不一样？我们是皮羽绒，防风、防寒、防水、防污，而且我们里面的绒全部都是90%白鸭绒。90%白鸭绒，对，全部都是有质检报告的。来看一下质检报告，90%白鸭绒，对，1一1证的。来，这样吧，唐老板，我给大家看一下为什么里边是90%白鸭绒啊。咱们很多你在外面买的绒是不是都是60绒70绒，它不够保暖，对不对？我们里面填充的全部都是真正的90%白鸭绒，所以说它是更蓬松更保暖的。来，我就问一下，你这个装不装绒？不装绒，不跑绒。来看，我们全部都做一个双线压针的一个直冲锁绒工艺。哇，这个会跑绒还是很有质感的。是的，而且我跟你说，这种过年的时候穿回农村的话，你烧柴火也不怕啊，就灰弄到上面，用布一擦就行了啊，非常的耐脏。对，好打理，而且防风，最重要还是羽绒的，哇，穿上去好暖呢，瞬间觉得啊。对，我们家高端系列皮羽绒，快说多少钱？我们门店是卖1599，别跟我1000多了，快点快点。今天的唐老板直播间直接499，499，对，一破到底。
499可以，还算可以，499还可以，对，比翼比荣啊！在商场这么一双都得599啊！来吧，今天来听我的啊，我来说啊，好不好？可以。不尊重品牌方，没有看人，我没看你吗？看了，一直在看。他那么好看，我不看他吗？含情脉脉的看着，这么好看，来，因为他没有到镜头前面来啊，过来来，今天来听好了，我今天皮羽绒的，你们看清楚。全是皮的、啊、对，高端系列的，里面的羽绒都是一层一层，它可以随便机洗吧，可以、啊、随便机洗，机洗没问题，直接扔洗衣机里面洗都可以、啊、来，今天听好了，今天只要399，不要399都不要，我们奥康的大品牌的啊，来，皮羽绒，你们买一件羽绒多少钱？这个是皮羽绒的，今天只要299。哇，900白鸭绒的唐老板，还有那个什么，还有那个再拿一件衣服来，那个，我们下一个链接的毛衣，毛衣来，我们也是奥康的雪尼尔毛衣，直接送给你们，哇，这个也送，这件毛衣得200块，这个也好穿好短，我们双幺二卖199一件，来，这个也是奥康的双幺二，对，199一件，199一件，来，直接送给大家，哇，太纯粹了，雪尼尔的毛衣来两件到手，299，上架上架，来，说咱们大品牌奥康的皮羽绒服今天只要299，再赠送雪尼尔毛衣一件，点击一号链接赶紧下单冲呀冲呀，来看好尺码，家人们看好尺码，截图来截图啊，而且我再次说一下，我们这个衣服买回去不满意的有没有7天无理由？有，都有，来，今天在唐老板直播间全部都赠送7天无理由，包括运费险都是有的。来，买回家，如果说你买贵了，我们直接退3倍差价。如果说你在唐老板直播间买到假的了，直接假一赔三，而且按我们的吊牌价来赔。哇，对，1599的3倍。来，如果买到是假货，直接按1000多的价格赔给你们，家人们。最后看一下尺寸，来，咱们截图380斤可以穿到220斤，男女同款哦。来，男女同款，情侣，是的，就走起来，走起来。音乐 ，music， 哎呀，这个东西啊 ，music， 男神穿，哇，高端大气上档次，男女穿都很帅。是不是啊？我穿的大了，非常百搭，搭牛仔裤、卫裤都是可以的。哇！哦，一看上去这件衣服就不便宜，一看就是贵货。我们自己拍啊，好，来看一下。对，来，唐老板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我们里面填充的绒，别人家是不是只有几十克？来，我们最小码都达到134克，最大码达到167克。比如说你买我们一件，相当于在外面买人家2件的充绒量。哇、哦！而且是皮羽绒，特别好打理，防风防寒，是不是又爆？我跟你讲，现在不仅是北方，南方的风也是冬天非常刺骨，非常钻风，是不是？但我们皮羽绒它是非常抗风抗寒的。是的，不尊荣不进风，299还送你一件毛衣，而且是男女同款，全部都是90白。什么时候发货？来，我们全部3到7个量给大家安排走。来，我们这样子啊，再说一下，今天奥康的皮羽绒，一件皮羽绒，咱们再送一件雪尼尔的毛衣，2件到手，299，来，准备过了，来准备，旗舰店给到家人们发货，家人们。喂喂。不钻绒的这个啊，皮的他想钻都钻不出呀。来，我们，哎呦，好暖，过了就好冷啊。来，好，过。来，我们接下来再上一个，我们奥康的休闲裤，好不好？来，有了羽绒服，是不是要裤子刚好搭一套？是的，刚好搭一套，搭一套，这是什么？对，我们奥康家来灯芯绒的加绒加厚的，唐老板，你是不是拿到手里面第一感觉是沉甸甸的？哇哦，我们最小码都达到780克，一条裤子1斤多，想一下有多保暖。看一下我们这个休闲裤的里裆好不好？来看一下里裆，哇，这个
没有一点线头，是双边 的这个是。对，全部都是双针压线，看到没？好厚实啊！这里面是什么绒的？奥利绒。奥利绒，来，我们这个灯芯绒的一个里面是奥利绒的一个卫裤啊。对，非常百搭，男女同款，情侣款的。来，我们这个前一件。这个我们吊牌价600多啊，但是今天在唐老板直播间，我们不说吊牌价，一破到底，直接199。199，对，让你带回奥康的卫裤，而且加绒加厚的。哇哦，奥康的加绒的卫裤，这是一个够冬天百搭的一个卫裤啊，来，一条过冬。公屏99扣起来，家人们，公屏99扣起来。99，唐老板加绒加厚的卫裤啊，外面是灯芯绒的，里面是加绒的啊，奥利绒，好舒服，这个对，贴身穿都是好舒服、好暖的啊，这个。从十几岁咱们家穿到50几岁都没问题。没问题。99扣起来，来。而且我们这个裤子你看一下，穿起来它是一点都不显臃肿的。你怎么穿它这里都不会鼓包。看到没，全部都是带有弹性的，你穿起来做运动做瑜伽都是没有问题的。99扣起来了，来。扣99了。今天99不要，来，咱们直接。99。哇。88.8。哇，又少四块，好好的数字，来准备上架，3、2、1，上架！来，家人们，一条裤子就能过冬，情侣款，按照正常尺码、正常拍、卡码拍大一码，点击一号链接，赶紧下单冲呀！是的，100斤穿到220斤都是没有问题的，情侣款、男女同款，非常百搭，男女都能穿，不挑年纪，不挑腿型，不挑身材。咱们这个黑色是很显瘦的，还有一个什么颜色？灰色，还有一个灰色，怎么看上去都一样啊？啊，它是一个深灰色，深灰色，一个黑色，都是很好搭的啊。是的，我们上面随便配这种 T 恤啊，配外套啊，棉服啊，羽绒服啊，啊，皮衣什么都可以配啊。咱们这个，是的，而且你看我们的腰头全部做加宽腰头，所以说我们有老公来肚子大的都穿都是没有问题的，不会勒肚子，不会勒腰。对的，特别是刚刚我们拍的这件羽绒服的，一定要拍这件。是的，刚好搭一套，一套啊，一整套来。来看，我们刚刚一点都不显臃肿。几号链接？小哥他说的好热，非常洋气，他们说满脸通红，因为这裤子很厚实，衣服也很保暖。二号链接衣服送一件毛衣，一号链接咱们是怎么的？奥康的卫裤啊，咱们一整套拍就可以了啊，唐老板，今天在你直播间300多块钱直接到手一套。哇，300多。你在外面一件羽绒服都买不到的价格啊，皮羽绒的，皮羽绒的，这起球吗？他们说不起球，起球，来来，全部都有7.5流，起球直接一个字退。如果起球直接退，我最讨厌就这种起球的，真的是啊，来，不会起球的，来，咱们直接截个图啊。假一赔三，全部都是由奥康旗舰店给咱们发货。来，男生推荐拍一个深灰色，女生推荐直接拍黑色就可以了。黑色、灰色都可以，不多了，随便来。再给你们看一下里面这种饶利绒的，来，一点线头都没有，是不是非常密实？看看整个，来，这是大品牌的啊，大品牌的老板，双层的啊，都是双层的，双层包边。我们这个裤子裤裆都能做荡秋千实验，荡秋千，来，好了，可以了。咱们自己拍吧，好不好？88.8到手，奥康的灯芯绒加绒的休闲裤啊，来，束脚的，十几岁穿到50多岁，来，准备5秒钟过，5秒钟过了，5、4、3、2、1，来，今天没人买服装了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上一个个户，好不好？上个户啊，这一个呢，哎呀，这个品牌也是非常的出名啊。对，我们做了24年的个户品牌了，这个品牌就叫做迪彩，听过没有？听过。迪彩，我天哪，这个我从小学就听到，哎，不是，没有小学，这个暴露年龄了啊。来，从初中听到现在啊，不是高中啊，不是20多年了，20多年的迪彩啊，个户，来，我们现在问一下。还有没有人在用有硅油的洗发水？哇！啊，千万不要又再用硅油了啊！用硅油的含呢，它会堵塞我们的毛囊，然后我们就有什么问题？油头的问题，头发头皮屑的问题，对，掉发的问题，毛躁的问题啊，是不是又红又肿的嘞？我们现在这一款是我们迪彩无硅油的洗发水，最重要，里面添加了一个非常贵的成分，哇，什么成分？鱼子酱。哇，来，鱼子酱的成分，无硅油鱼子酱的洗发水，我们这个迪彩的，来，500ml 的，平时卖49.9，
一支一瓶的、啊、一瓶来今天给大家炸一波好不好？好的，今天给大家炸一波，一瓶不够来咱们直接两瓶。哇，两瓶100块钱、啊、家里人多了马上过年了，家里人多，而且这个是高端的洗发水、啊、对，洗完头干嘛？来洗澡，沐浴露来拿来，沐浴露，我们迪彩的嫩肤沐浴露啊，是的，嫩肤沐浴露，同样我们洗完以后身上滑滑的嫩嫩的啊，它不会有干渣干起皮啊那种现象。来500毫克的，500毫升的，也是49一瓶，直接给大家送一瓶。哇，送一瓶，一瓶洗，这是什么沐浴露？洗发水一瓶，沐浴露来再送一瓶。哇，4瓶，四瓶多少钱了？接近200块钱。怎么这么吊人呢？196块钱呢？100多？100多少？196，196是不是？来，今天196不要，100块也不要，四瓶到手79.9。哇，平常只能买到2瓶，只能买了2瓶，今天我还不够，来再送一瓶洗发水。哇。都是正装，再送一瓶沐浴露。哇，6瓶了，3瓶洗发水，3瓶沐浴露，来今天还是79.9。哇，太划算了，像这样的洗发水你去洗发店洗头发你都要加个10-20块钱的，知道吧？3瓶洗发水，3瓶沐浴露，很多人说哎呀女生想要什么护发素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是的，今天给你安排上，点点我的关注，没点关注点点我的关注。哇，刚人多的时候不说，这6万人呢说点关注，那都是我的铁粉呐、啊，是不是？来，3瓶洗发水，3瓶沐浴露，今天79.9还不够，再送大家一瓶护发素。哇，7瓶，7瓶到手79，太炸了！7瓶到手79.9，准备好手速，3、2、1，上架！一个包裹给大家。是的，来，小家们，今天洗发水、沐浴露、护发素3样全部带走，整整7瓶，一瓶只要11块钱。点击1号链接，赶紧下单冲呀！那个买的是什么东西？这个买了1000多块钱，也都不好用。这个啊，这个已经是一会儿有声音，一会儿没声音，我都发火了。190。来。